全体不想站岗亏麻，想改善保值的房东和还对捡了抄底二手房抱有期待的年轻人注意啦！讲个恐怖的预判。如果没有意外，各大一线、新一线城市的老破小和房龄大、容积率高、设备老化的高层筒子楼都即将大幅度失去了金融属性，优质地段的改善型住房将更加抢手，楼市的两极分化还会加速。也就是说，即便现在大家认为一线、新一线城市的部分房产相较最高点已经跌得很惨了，但其实也只是刚刚开始。当然说到这里，有可能过去几年楼市一枝独秀的成都房东会觉得无所谓，但覆巢之下岂有完卵？成都的凛冬将至也才刚刚开始，因为在其他城市垃圾和一般房产呈现30%到40%的下跌的时候，成都几乎没怎么动。那现在各位成都房东得清醒地意识到，出来混迟早是要还的，所以请还有垃圾资产的成都房东立即跳车开始置换，否则在接下来1到3年内，你们将目送自己的固定资产大幅度缩水，并且车门焊死，无法出手，而想买的改善越来越贵。为什么？今天我先解读成都的保住房细则，再分3个不同主体的需要方向阐述为什么执行力度很大。不想平白无故损失几百万的帖子们记笔记啊！2023年11月24日，成都举行了增进民生福祉系列主题新闻发布会，会上宣布成都市已筹集保住房源17.4万套，并具体阐述了保住房的5个特点。一是保住房源是通过产业园区配套用地建设、新供国有用地集中兴建、非居住存量土地建设、非居住存量房改建、市主体房源统筹、居民自有住房纳管等方式，项目多分不广。那根据我的了解，这批房子主要还是通过前几年开发商拿地的时候会进无偿移交，回购开发商手里捂盘的低价房源和老房子纳管来的。这里有张表，项目众多，大家自己看房源分布。光5加2类就有高新南的金城府、天府公馆、华宇大发、御景云席；锦江的 ICC 天骏、锦江天喜、景观府、华西528、建发央喜；青阳的凤起兰亭、光华1号、武侯的中央瑞府、春和天骄、保利大国景、金牛的龙桥望云、嘉乐云景阁、成华的九陵远、万科资源，还有天星的龙光天银、秦皇地景、卓越云翠等等楼盘。看到这些，大家是不是傻眼了？如此之多的好地段、高品质保住房大量供应，会把周围的老破小和钢子楼砸成什么水平？不用我多说了吧。二是严格落实小户型低租金，以70平方米以内的小户型为主，租金按照不超过市场租赁住房租金90%执行，年租金涨幅不超过5%。这个70平米以下面积段，完全就冲着过去10多年新建小区90平米以下的户型要占到70%以上的7090政策去的，就直接几乎要把所有小户型的价值都降级为保住房水平。而且最牛的一点在于，现在成都诸多老破小的价格就是根据租金反推定的，本次租金打9折，不可能不冲击以老破小和钢子楼为主的刚需住宅。而且会不会每年竞价降租金还没说，比如同一个小区，房东房源如果今年租金是3000一个月，那保住房源就是2700，明年房东如果降到2700，保住房源可以降到2400，戴维斯双杀是吧？这么搞，试问有几个房东扛得住？三是保住房会根据新市民年轻人需求特点完善配置，最重要的一点，成都人可以按照规定申领居住证并享有相应权利。那这个权利里面有没有包括对口学校呢？如果有，老牌学区清2、景2、清5的学区房会不会像上海那样直接腰斩？如果没有，人口出生率又怎么保障？四是保住房将重点分布在功能区、商业商务聚集区、轨道交通站点附近，也就是说，大量的保住房都会使交通非常便利，配套非常完善。而最近5年，光在 TOD 附近修建的保住房就有5万多套。五是保住房门槛低，这是让我万万没想到的。只要年满18岁，具有完全民事能力，在租住的保住房所在区没有自己的住房，在成都没有享受过其他住房保障，比如人才房，就可以租，完全没有学历、个税缴纳、社保的要求。需要的帖子们可以直接去天府市民云申请，租赁期最长5年。成都不明者也一鸣惊人是吧？比隔壁重庆的公租房政策还好。同时，按照会上说明的，例如保住房项目武侯瑞府在目前武侯区最好的板块，共有房源556套，项目周边配套齐全，紧邻武侯新月会商场、武侯区第3人民医院、四川大学附属实验小学南区，交通出行、购物、医疗均十分方便。项目家居家电配置齐全，可以直接拎包入住。此外，还增加了人体传感器、水晶卫士、天然气卫士、智能音箱等智能化控制设备，实现智慧家居场景。单身狗的天降鸿运啊！以后老家的妈妈们再也不用担心大城市打工的单身狗会出现健康问题和意外，只要不谈恋爱不结婚，这房子难道不能住一辈子吗？而且更让人心动的是，武侯瑞府项目的租金价格为33块3毛3平方米每个月，相当于市场平均租金的90%。以一套60平米的房源为例，
租金仅需1800块。听到这，我小脑都要萎缩了呀！如果这么好的房源，租金就1800一个月，那周围的老破小和钢子楼还配拥有金融属性吗？金融机构还可以动辄给上百万的抵押额度吗？丈母娘们真的能保证他们的价值吗？所以，不管你们信不信成都会痘印，我反正信了。因为成都绝对意义上算是打响了用天量保值房压缩老破小和钢子楼的固定资产价值，反推普通人买刚需，刚需置换刚改，中产置换改善和高净值置换中改链路的第一枪，鲶鱼效应嘛，传统技能了。这完全符合了我之前说的新房改14号文后，如果新房卖得好，保值房就不会大干快上；如果卖得不好，就铺天盖地。当然，这个玩法也不是成都独创，只是其他城市一直都比成都跌得多，所以强度没有必要那么大。那接下来，为了讲清楚为什么我认为本次保值房对存量房市场的冲击力度如此之大，我再给大家从3个角度进一步分析：一二线城市容纳新市民、抢夺人才红利和拯救人口出生率的需要。如果说之前的14号房改文件只是提了个方向，那么现在绝对是大量不良资产大幅度下跌的开始。老粉都知道，我绝不是爱搞危言耸听的人，而是我这次看到17.4万套70平米左右保值房房源供应量的时候，说实话头都裂开了。什么他妈的叫惊喜啊？可能大家都没有概念。成都2022年整年也就销售了142982套新房，平均面积129平，而二手房是151376套，平均面积94平。整个成都贝壳现在70平以下的二手房才挂了42000套，你们就看看这个保值房总量，这是直接掀桌子了吗？再直白点说，把成都90平米以下的二手房都当做刚需产品，刚需产品就像馒头，130平米以上优质地段低容积率2梯4户以内的新房当做改善产品，改善产品就像蛋糕，过去不管你是吃馒头还是吃蛋糕，都是要掏钱的，因为供小于求，多囤几个也是保值的。现在新房改来了，按照成都这个保值房供应量，几乎等于宣布馒头以后免费吃，量大管饱。就像我上面说的，70平米以下的小户型，如果地段和产品力还没有保值房好，你们猜金融属性会不会逐步归零？那问题来了，现在还大量持有馒头的业主该怎么办？是赶紧把馒头卖了，再加点钱努力去搞蛋糕，还是就等着自己手里持有的馒头变成白菜价？说句心里话，我都觉得成都楼市一向很稳健，打法也非常温柔，但没想到这一次来得这么猛。正如我之前说过的，成都3环内有大量的老破小，他们都占据着核心地段，但是如果用拆迁的方式去征收，代价将高到让人绝望。所以这种量级的保值房供应下，老破小和高层筒子楼除了居住属性很难维持金融价值了，要么就赶紧抛了，要么就等跌穿了成都来回购。为什么最后是成都来回购？因为没有其他的刚需来接盘了。届时到处都是一个月花1000多就能租的品质还不错的保值房，那哪个大冤种又会花100多万来买呢？所以我之前说过的闪现买老破小持有20年等拆迁的路子都不一定走得通了，因为世事无常，20年很可能出现很多变数。而且比如一个小区总共房子100套，成都届时都回购了99套，那你作为唯一的钉子户，届时年老神衰又没有子女的你，又会有多少精力去讨价还价呢？所以按照成都这么刚健的打法，我是真心不再建议年轻人入手老破小了。而且以上趋势还是没有金融机构配合回收老破小和钢子楼的情况下，假如金融机构直接下调老破小和钢子楼的评估价，那他们的价格还会进一步下调，持有该类房产的业主只会加速跳车。二，土地财政的需要，因为房产税短期内不收，保值房也没有金融属性，那以后各地的房地产市场只有改善型住房一条路，也只能不断加速大户型高价格改善型住房的去化。还是以成都为例，2023年至今，成都新房去化134050套，平均132平，地段稍好一点的楼盘起步价就是13万。现在成都5+2新房市场就是以套市为主的大面积改善住宅，平均面积要比北上广深多20%。那成都的新房去化是不是非常平顺呢？我们以11月20日到11月26日5+2取证的6个楼盘为例，均价3万2的朗仕骄子首开98套，在优惠7%到11%的情况下只卖了53套；均价3万的锦上印取证322套，认购121套；均价3万5的新川印全清，当然这是因为新川板块本身就比较好；均价2万250平左右的未来城大户型推出170套，认购136套，去化80%；均价2万7的湖光九里推出200套，优惠10%，去化76%；均价2万3的金牛国宾天运推出100套，认购25套，去化25%。顺便插一句，几天前因打6折上热搜的成都某楼盘，其实在4线城市简阳，取证1万6卖9000，应该是营销套路。讲道理，9000值不值得来说。那简阳是怎么变成成都的？就是因为修天府机场，
只能花钱把简阳买过来，学 LV 搞联名，蒙了个东部新区的皮来抬价格，但市场不认可。该楼盘离成都50公里，比上海浦东到昆山还远，从高新南出发开车1个小时起步，那真的能算成都吗？问号。当然，成都楼市火热的时候是能滥竽充数的，也不至于打6折。所以事实就是房地产模范生成都也卖不动了。也就是说，成都解除限购带来的刺激红利已经殆尽了，而因明年美元降息带来的货币回流可能出现的通胀预期，迫使大家购买房产的浪潮还没有来，所以让大量刚需群体抓紧时间改善置换，是当下维持成都房地产市场良性发展的不二法门。对此，我只能说，成都在新房改的理解和执行上又遥遥领先同行了。左手一次性把保住房拉满，宣布馒头免费，右手几乎只提供越来越贵的改善型商品房，开放土地限价，让市场决定价格，让不想住钢子楼的中产和观望中的高净值改善抢破头，还得是我大成都啊！3、满足银行对金融安全换锚的需求。按照新房改的思路，大量老破小和筒子楼最终的结局就是沦为保住房水平，老破小还有可能拆迁，钢子楼是彻底奔向赛博朋克世界里的高层棚户区了，都是去金融化的产品。那么它们失去了金融属性，就必须平移到其他底层资产上。那当下最好的选择就是改善型新房，因为按照挤牙膏的思路，土地的供应始终是有限的。当一部分面粉拿去做免费的馒头以后，肯定会减少口感丝滑的蛋糕的供应，那蛋糕的价格就会上涨。这个时候，银行就可以把老破小和筒子楼上面的授信额度全部加到改善型住房上，那改善型住房的金融属性就会进一步提高，从而推高它的价格。截止2023年3季度，我们的经营性贷款余额63.69万亿。为了经济的发展，货币的流通性，这个额度只能升不能降。于是，当银行认为你这个企业家手里的老破小不能贷100万了，他就会让你换个房子来，反正不可能无抵押给你贷款。所以我相信会有不少做生意的需要低息贷款的去大量购买改善型住房作为金融抵押物，那银行非常乐见其成。因为老破小本来就是法拍打骨折都很难拍掉的不良资产，砸银行手里就要硬着陆了。现在主动置换抵押物，感觉不要太好，不就最大程度上帮金融机构们解除了风险吗？再退一万步讲，就算老破小钢子楼和改善型住房都跌了40%，拉长周期，穿过底部后，改善型住房还能涨回来，但是老破小和钢子楼就没有可能了。花有重开日，人无再少年。综上，这完全就是老破小业主和非核心地段高层筒子楼业主的恐怖故事。我们是不是还可以大胆猜测，未来大量的刚需存量房可能会像燃油车一样被市场迭代掉？想要更好的乘坐体验和智能驾驶，就得去买越来越贵的新能源。刚需住房都会回归纯居住属性，而金融属性只会赋予优质地段的改善型新房。话说回来，这几年新房迭代有多夸张，大家也都感受到了吧？从4低10户、容积率 6.0 的超高层搬入核心地段 2T2 或 2T3， 容积率2到3、5横系统的全铝板或玻璃幕墙外立面大平层，那居住体验的差距肯定比这2天发布的新能源华为 S7 对比传统的亚洲龙5大杀手锏的差距还大，并且这都还在迭代。2年前买的新房还没交房，产品都又过时了，转角阳台又来了，可以平拉开的落地玻璃也来了。于是我们可以相信，成都在本次10号文件的执行上，为全国其他的同行打了一个模范样板。我相信很快会有更多的城市操作业，进而完成房产双轨制。在此，对于不同段位的读者，我也提供一些不同的策略。首先是中产和高净值，不用犹豫了，手里所有的老破小、钢子楼、远郊的房子，全部立马出掉。然后不管你是暂时持币观望大 A， 还是马上上核心地段的改善房，都是 OK 的，不用等了。你不相信我，还不相信市场的供需关系吗？那些房子都没有春天了，留着以后还会影响你的房产税测算。然后是有点小钱的刚需，就买你所在城市优质地段的刚改新房，一般地段容积率不能超过 2.0， 7户比不要超过2T4户，尽量不要买超高层。其次是没啥钱又尽量想拥有一个自己住宅的刚需家庭，丈母娘逼你的我懂，那就等这轮踩踏潮暴跌完了以后，去买个有流通性的次新房，尽量商业、地铁、学校都有，面积90以上。最后是现在兜里还没有钱，又在天天做梦都在想买房的人，别想了，老老实实去保住房吧。说实话，目前来看，成都的保住房真不差。隔壁重庆住在公租房的兄弟早就明白人生苦短，开始及时行乐了。虽然他们房子跌麻了不保值，但是快乐呀，领先成都几个版本。以后你们每个月就花1000多的房租，赚多少就花多少，美滋滋过上老美的生活啦。Nice。说到底，总的思路就2条，要么直接躺平，要么一直改善一直卷，只有这2条路。总之，人是时代的产物，大风起于清贫之末。
之前我确实低估了保值房到来的速度和力度，我诚恳地给大家道歉。看来我们从香港模式转到新加坡模式是毋庸置疑的。以后改善型商品房就是给社会财富前10%的1.4亿人玩了，剩下90%的兄弟们都不用去考虑房产保值增值了，及时行乐吧。那么做这么长的视频，我肯定是不希望我的粉丝去及时行乐的。我希望你们老了都有保障，能在这个大风大浪的周期里面平稳的过渡和穿越，在下行的周期里及时调整，为对抗今后的各种不确定性和风险，尽量的获得更多的筹码。知天命，尽人事。当然，你们还有什么不同的看法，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最后老规矩，关注大锅饭，真相切开看。